三弟。 停！你放心的去吧。如今城外竹林匪患横行，朝廷已命人剿匪，也算是为你报了仇。待大哥寻回你的尸骨，定将你好生安葬。 主人，派出去的人都回来了，还是没有三少主的消息。你当真要？大胆，竟敢穿红衣大闹我三弟灵堂！来人，把他给我拿下！烦请各位做个证，自今日起，我顾雨洛便嫁与顾朝夕为妻，生死不离。若是一日寻不回我的夫君，我便不忍其人已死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主上，好身手，只是一个活口也没有留，恐怕日后不好调查呀。
活口，这不还留着一个？主人为何要趟这趟浑水？是因为三少主，还是你真的想做玄机阁的阁主？朝夕生死未卜，有人就已经藏不住心思了。这灵堂到底是为了祭奠，还是为了昭告他已亡故？顾家早已变天了。可是三少主不在，主人如何镇得住顾家众人？继续去找，若找不到，那就找一个容貌相似的。易容这件事情，不正是我们玄机阁最擅长的？主人为何要将那人放跑？难道不担心他向上通风报信吗？无妨，去做你该做的事。是。多谢带路。果然如你所料，这人已经无用了，还要留吗？无用之人，杀！我家的三少主夫人可真是，有几个人像她这样？现在不太平了，听说太子薨了以后，皇上已经几日没有上朝了。现在就连这个顾家三少主也……哎，那个煞星，这个煞星又来了。是啊。主人，这几日大哥倒是安静了不少。三少主有消息了吗？你之前找来的与他相似之人都不怎么样，有新的眉目了吗？还没有。是没找到，还是没找？在这里逛花楼，这位三少主据说是整日流连病榻，并无几个人见过他。好在他的这位夫人不信他已死，托人暗中寻访，这才让我寻到一张画像。不过，他竟是要寻人相替。
既如此，我倒是想会一会这位三少主夫人。主上是想……此等良机，定然是要好生探查一下这顾家意欲何为。主上，属下查到，这位三少主夫人是出自于顾府之中的玄机阁。这玄机阁以查探情报、执行任务为使命，阁内之人更是深不可测。世间真有如此相似之人，还是这顾家擅长易容，不仅易容替换了您的车夫伺机下杀手，还弄出了一张与主上一模一样的脸藏在院中。此等做局，也不知道是何居心啊！是何居心？查便是。是。你觉得刚才那位武师如何？给我打！主人，人各有命，你我不也是男有本心，命若浮萍，又哪来的资格管别人的悲喜？朝夕，别怕，我带你回家。若公子无处可去，不如随我回去谋一份差事。公子的吃穿用度，我皆会负责。为公子还债，安顿亲人。待到此事完成以后，也必以千金相赠。什么差事？我的夫君。跑多久了？按照主人吩咐，也有2个时辰。此人多有可疑之处，还望主人三思。我当然知道。在这世间，怎会有如此相似之人？又刚好在这个时候被我捡到。但是，都是刀尖过活之人，又何必畏惧被刀刃所伤？玄清刚刚应该已经跟你说过了，我需要你扮作我的夫君顾朝夕，待我将他寻回，或者确认他的死讯，你便可以离开。只是听闻顾家有4位少主，我如何能瞒得过他？
我都没有羞怯，你怎么就害羞了？我们可是要扮演夫妻的，更何况这是我的房间。朝夕体弱，自小缠绵病榻，兄弟又都在外走生，兄弟姐妹的感情并不亲厚。也正因此，他身上常有药香。从今日以后，你每日都要泡2个时辰药浴。你既与他有8、9分相似。我便可以祝你10分相似。药浴泡久了会伤身体，夫君不如早些更衣。姑娘，要不回避一下？还叫我姑娘？夫君不是应该唤我一声夫人？许诺，你与朝夕大婚后，就将玄机阁交给你。现在他上天自会庇佑，三少主安康。前几日的事情我听说了，我已让朝生去领罚了，让你受委屈了。雨落会等待三少主平安归来。去复命吧。是。19年前，顾江于探访中发狂，将左丞相秦宇恒灭门。天子任务未解，悬于暗河。顾江将尚在襁褓中的秦宇恒之女秦香带回，养在玄机阁，化名于洛。
我本来以为，这次回来就要恭贺你登上阁。放心，我没有那么沉不住气，在等你的东风。主人想要的究竟是什么？主人的想法，玄清不敢妄自揣测。但是这么多年来，您向来随心无所求，为何此番会有如此执念？阁内的密卷，往往只有历代的阁主可翻阅。主人想当玄机阁的阁主，是否和您常看的那封匿名信有关？那封密信所言内容，与玄机阁的天级人物有所关联。要想知道当年之事是否属实，还需等待时机。属下愿为主人分忧。你已为我分忧良多了。你可识得这些是什么？我怎会识得这些女子的东西？非也，这些都是你以后需要用到的。你在醉仙楼欠的银两，我已尽数为你还补。城中的亲人，我也派人去寻到，以你的名义赠黄金100两，差人仔细保护。可还有其他心愿未了。他可不会像你这般看着我。他会如何？这位就是三少主。一画一笔，这一点一滴，慢慢汇成爱意。可为何你目光还单细？花又开时，人已有归期，人海总会相遇，心从未曾远。姑娘不必拘谨，你我虽同府多年，却从未谋面。我是久闻姑娘的美名，你我之间的婚事，父亲既已定下，必有其缘由。可朝夕身体羸弱，久病难医。若是姑娘不愿，我自会向父亲退了这门婚事。一笔这一点一滴，相遇时如土里，在荒芜处开出了美丽。对你无论去什么结局，这般情不自已。
人，我们该走了。写未完的故事，漫点繁星映出你的样子，匆匆让时光飞逝，情深变为得失，这个瞬间叫永恒。三少主，你有远嫁。一首情诗带我们重拾。待三少主身体康健，我们再一同下完此曲。如此，在下便等姑娘归来。不能让他知道我与顾朝夕只见过一面。我的夫君是世上最温柔谦和、待我最好之人。他万事都依我，无论我是要山间霜花，还是夏夜萤火，他都会为我寻回。若我朝起，他便为我熬粥；若我晚归，他便会掌灯等我。我与他琴瑟和鸣，闲时对弈。他知我未寒，常为我捂手取暖。他一见我，便是心下欢喜。他笑时，便如清风明月，不染尘埃。朝夕，世间真会有如此相似之人，还是这顾家擅长易容，不仅易容替换了您的车夫，伺机下杀手，还弄出了一张与主上一模一样的脸藏在院中。此等做局，也不知道意欲何为啊！会简单教你一些他的习惯和喜好。明日，便可放出将你寻回的消息。你的声音虽是个问题，但是可以先以受伤为名，暂不见客，慢慢适应。至于你身上的剑伤，也可以当做这几日未能及时恢复的理由。我看看你的剑伤，小伤已经敷过药了。你这般容易害羞，日后与我扮作夫妻又该如何自处？大少主，主人正在沐浴，你不能进去。怎么，玄机阁的死士还想对我动手？三弟与弟媳还真是情深，倒是我这个做大哥的不识趣，棒打鸳鸯，罔顾兄弟情谊。大哥自有大哥的道理，只是我与朝夕早有100年之约，自是不愿意相信他会弃我而去。哦，我倒是听说了件有趣的事情。我那位曾因武痴进入玄机阁求学的四弟，似乎也与你关系匪浅呢。大哥此话怎讲？我与四少主同出自玄机阁，却只是和他主仆之谊，何来匪浅一说？主仆？你还知道主仆之谊？可我怎么听说，四弟向父亲寄书求娶了你？这些捕风捉影的话，想必大哥是不会轻信的。已死的老三和只知习武的老四，与其把心思放在他们身上，若你想要这玄机阁，
或做这顾家的主人，不如来讨好我。谁？只是风罢了。大哥在紧张什么？害怕隔墙有耳？怕？我只怕弟媳对三弟没有你说的那般忠贞不二。出来吧。不知夫君是个藏匿的高手。刚刚着实危险，在下也要保护夫人的名节。现在可安全了？自然。如此，便多谢夫人。你再不出来，我可要下去了。夫人怎么这般不小心？之前不是喜欢这般情绪。把我放下。夫君以后，切莫再这般玩闹。就怕我不小心失了力，伤到夫君。2个时辰，莫少一刻。若是顾朝夕藏有祸心，定然会留下痕迹。若他有意模仿，不知府里是否有搜集我习惯喜好的证据？又或是他曾经样我的画像？
可是时辰到了，时间也不早了，夫君早些休息吧。美人出浴，当真悦目。只是在药浴中穿着礼衣，多有不便。下次莫要再穿了。多谢夫人提醒。主人，已经安置妥当。有查到底细吗？京城内他要投奔的家眷和醉仙楼债务全部属实，属下已经按照主人的吩咐，去他的故居进一步调查。昨夜之人，当真不是他？三少主那边还没有消息。谁回来了？是二小姐回府了。她这次回来，除了为了庆贺三少主和主人的婚事，也是还在为你三弟的事烦心。听说今日你父亲发了大火，还把茶杯砸到了你的头上。王爷说笑了。哎，不是说别叫我王爷，做王爷有什么好？不如每日好茶好酒，与友人同游对弈。哎，只是可惜了你这位弟媳，这般美人。刚刚过门就要独守空房，希望他当真能如他所说般，与我三弟夫妻情深。哦，谢谢。主人。顾兄，发生何事？我那位吉人天相的三弟回来了。
让开！你不是我的对手。以我各为其主，应该知道，主人的命令即使无法完成，也依然要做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三弟受伤回府，我这个做大哥的来看看都不行。家主吩咐，三少主脱离危险前，禁止任何人来探望。走。夫君觉得我们这位大哥如何？看来这位大少主与三少主关系并不亲厚。三少主生死未卜，便为他置办灵堂，昭告所有人，自己的三弟已死。如今听闻三弟归来，便坐不住了。若你是杀人凶手，听闻你杀的人未死，你第一件事情会做什么？自然是会一会这个未亡之人，还有检查尸体。这几日大哥倒是安静了不少，你调理的也不错。不过我忽然想起，朝夕身上有一道旧伤，为了避免别人怀疑，还需你多配合。姑娘，你之前可未曾说过，做你夫君还需这般。昨日不是还叫夫人吗？今天怎么就叫姑娘了？姑娘对我的恩情，必当竭力相报。可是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这补生就不必了吧？她的眉形与轮廓，比你的柔和几分，眼尾有一颗泪痣。像吗？主人，前殿有人求见。家主不是传了令，说这几天可以不见人吗？是，但求见的是四少主。温霜，还好赶上了。今日是花灯节，最近这漠北啊，很流行这琉璃灯。我知道你不闲，就给你带了几盏，摆在这庭院里。事情调查的如何？有消息吗？我离开这么久，今天回来，你就只问我消息？自然不是这个意思。我逗你玩呢，别那么紧张。我听人说啊，这秦神医云游天下，现已不在漠北。他的行踪啊，亦是无人知晓。不过，这根本难不倒我。我已经派人打听了，秦神医啊，现在就在京城。不过阿洛，你得告诉我，你为何要寻着秦神医？我找秦神医，自然是为了你三哥。三哥？
三哥不是已经……我听人说，大哥已经为他安排好了护士。阿洛，你和三哥尚未成婚，这些事情还是早些放下吧。谁说？你怎么？想稍微见你。夜里风寒，你可别受了凉。三哥，朝夕身体不舒服，我先带他回去。四弟一路也很辛苦，早些休息吧。阿洛，今日华灯节，我们一起去看河灯可好？京城花灯节，万人空巷，阿洛一定会见到想见之人。玄清，我要出府一趟。主人，是否要我跟您？我既不在府中，也不知我那位夫君是否需要人照顾。你且留下，无论他要去哪儿都不要阻止，只管暗中跟着，莫要被他察觉。是。三哥的身体确实是大不如前了，希望钱神医当真能医好他的旧疾。三哥是何时找回的2日前。今日花灯节的最后，会有打铁花表演，你一定会喜欢的。秦神医当真在此处？
这是我在神庙求来的，能保平安顺遂，很灵的。你喜欢吗？这可是我特意从漠北带回来的。当初在玄机阁，我不小心斩断了你的手链。你输了。等等，你的手链送你了。从那时起，我就想配个新的给你。我这人不欠别人东西。弟媳。怎么是你？夫人为何这般紧张？你怎么在这儿？夜里风凉，我见夫人迟迟未归。夫人之前说过，与夫君琴瑟和鸣，若是此番情景，定不会让夫人一人。于是，我便来送医了。只有我们2个人的时候，你不必如此。此时，可并非只有你我2人。阿洛，你没受伤吧？检查一下尸体，送去官府。是。走吧，我们去找2姐。
你不是也想看那个打铁花表演吗？这次错过了，下次都不知道要什么时候了。公子，您看看。阿洛，这个很衬你，你喜欢吗？哎呀，这位公子好眼力，这是阴阳两刃匕首，可以暗动宝石，红色见血封喉，蓝色刀刃可收回，只要5两银子。这有什么稀罕的？哪有送女子匕首的？我很喜欢。哟，谢谢公子。二姐好兴致，刚还在被人追杀，现在就有闲情雅致在这里喝茶。今日多亏了弟媳，这杯我敬你。二姐刚刚为什么在那儿？我不是打算在京城开一家新酒楼，正巧看到这醉仙楼在出队，就把它盘了下来。本想着借着花灯节宣布易主的事情，没想到出了这样的事。出队？对，就在前2天吧。听说这老板娘要回乡嫁人。嫁人为何要把店铺出队？你好像很关心这位老板娘。只是觉得奇怪，问问罢了。说起来，你们大婚的时间定在什么时候了？山雨欲来，就定在1个月之后吧。朝夕的身体，我等不了这么久了。家主定会早日康复的。还有一件事，三少主刚回府，身上伤还未愈。若近日有人来探访，你做主就好。是。1个月后吧。什么？这么快？算起来，原本定的时间距现在还有近2月。如果是1个月，也不知我霓裳庄的凤冠和嫁衣能否赶得出来。嫁衣不是早已准备好吗？虽然弟媳穿着嫁衣闯入灵堂的事不失为美谈，但是毕竟是入过灵堂的嫁衣，还是换一件为好。不必了。你这是不想收下我的心意？自然不是。三弟也刚好。
朝夕，你伤还未好，都怪我，我先送你回去。所以，那些刺客逃进了二姐的院子。是，但我却未听到院内有打斗之音。待属下再去细看时，刺客已无踪迹。你说，那些刺客当真是二姐安排的？他们想杀的是二姐，还是那位老板娘？属下不知道。那位的伤处理的怎么样了？伤？属下让他去泡药浴了。胡闹！时辰到了。玄清不知道你的伤，你自己还不知道吗？我来为你换药。难道你与你那位夫君也是这般相处吗？从前我受伤的时候，他也是这般哄我的。这是夫妻间的情趣，你不必理解。你只管做好你的表演。今天你表现得不错。情趣。在别人沐浴之时，就这般闯进来，也算是情趣。我敲门了。再说，如果我不闯进来，有些人的伤口就要溃烂了。我发现，你不说话的时候，更讨人喜欢。是吧，我的哑巴夫君？明日，我便教你怎么学他说话。盯这副风格的人可真不少，我们都已经抓到13个了，都带去审了。不过最近我可能要避避风头，院子里那个侍卫耳朵灵得很，我好几次想前进来，都差点被他抓住。审得如何了？他们口风倒是紧得很，不过您放心，不出3日，他们定然能招。3日。
上！我操！主上，那这些人，我从来不留无用之人，就送他们一程。是。那个人为什么对扶风阁如此在意？但这样看来，他似乎和顾府不是一起的。扶风阁当然他无需再清理了，近几日，你也不用在附近巡查。 查到他的踪迹。自从我那位夫君来了之后，我倒是清醒了不少。看来我得去看看他。 夫人昨日便是这般敲门的吗？夫人今日怎么来的这？模仿一个人。 除了最基本的样貌之外，就是观察。在最短的时间内掌握一个人的动作习惯、声音习惯、语言习惯。不过，你未曾见过朝夕，也只能从我的描述略知一二。换言之，与其他人接触的越少，才越安全。 要这样，朝夕身体底子差，常人能触碰的热茶的温度，他无法触碰，所以接茶时要接托盘。这是第一课，喝完这杯茶，我教你怎么学他说话。 原本想让你吹凉后缓慢前桌，你倒是会举一反三。夫人，
口暂吻。夫人，这是何意？没什么意思，只是夫君来的这几日，院中倒是安静了许多。我现在来教夫君怎么学朝夕说话吧。我现在来教夫君怎么学朝夕说话吧。声音要轻，不要太沉。起唇要慢。这第一句，夫君不如叫声夫人来听听。夫人，不对，夫人，正是这般。你记得勤加练习。阿洛，若我当初并未因一心习武而放弃争这顾家，你我是否就无需像如今这般？斜阳，旧梦如诗，云悠长。回忆似水流年堂，往事流转，心迷茫。繁华如梦中散场，多少眷恋难相忘。蓦然花间，忆过往，一笔皆思量。繁华如梦中散场，独留回忆在心房。现下竟要我看你另嫁他人，你二人相处不过数日，你当真心悦于他吗？昨天我始终睡得不踏实，那些刺客竟然追着我来到了顾府。
这才发现，大哥并非那几日刚回京，他在父亲为你二人指婚后，就曾见过三弟。莲有一情妇，当日未在家中逃过一劫。我念他是位可怜之人，便将他留在了霓裳庄。弟媳若是想见，这几日我便借量身之名将他带来。二姐既有怀疑，为何不禀明家主，或者报官？官府的人一早就定论了三弟伤于城外匪患，父亲此刻又哪能操心这些事？昨日我遇袭后甚是心悸，若那人是为顾家家主的位置，三弟与我都不会是最后一个。顾家家主的位置，大哥想坐，难道二姐就不想吗？大哥帮忙打理商铺多年，在表面上虽然颇受认可，但外人不知，顾家人谁会不知道玄机阁才是顾家最核心的部分。最终谁会成为新任家主，不还是要得到弟媳的支持？我知弟媳因三弟之事怀疑我，但如果是我是断不会以这种拙劣的方法杀人的。总有无数种方法可以杀人于无形，不是吗？比如用毒。弟媳何出此言？二姐素来深谙用毒之法，研制的毒药与解药都是千金难求。与大少主所料不差，三少主救急心伤，还需仔细调养。下去吧。是。这几日，朝廷已命人肃清城外匪患，
三弟那日遇袭，不知对盗匪可还有印象？那日太混乱了，我也记不太清了。三弟自小随身的那枚玉佩，今日怎么不见你戴？估计是遭遇劫匪之时，遗失了。大少主，瑞王寻到了一幅名家字画，想与您共赏。听闻您在扶风阁，便直接过来了。您看，大哥好兴致啊！今日竟有空来我扶风阁。只是家主请来的郎中刚为朝夕看过病情，大哥携其他郎中前来，若传到家主的耳中，恐怕会惹闲言碎语，说大哥不信任家主找来的郎中呢。既然我的这份好意弟媳不愿领情，那便是我不是，怎么能让瑞王在外面候着呢？快请他进来。是。夫君，大哥，朝夕身体尚未康健，恕我们无法奉陪大哥雅兴，就不送了。夫君的演技真是越发炉火纯青，真让人佩服。只是伤寒未愈罢了。确实是他。好好休息。主人，现在的顾家三少主确认常年病体，其他并没有任何异样。主人，东风已至。今日若有人来访，便说我身体不适，暂不见客。主人，你当真要去？自然。只是不知道我这位夫君，属下之前差人去探访过他的故居，此人关系简单，情况属实。主人是还有所顾虑？就是太简单，才会让人心生忧虑。怎么能让瑞王在外面候着呢？快请他进来。是。去查一查他与瑞王可有交集。是。玄清，再煮一碗祛寒汤药，送到他房中。是。难得赶上青雀和玄武两位老大出任务，兄弟们全喝酒去了，就在那当值，还得巡逻。行了，大家都不在，
别出什么乱子了。看看玄机阁里怎么了？这次弟子组越级当真精彩，这位后辈倒是很有前阁主的风采。看来这次的天子任务还是要你去处理了。时辰尚未到。玄机阁意在暗探，而不是杀人。想将消息完整带回，坚韧的意志往往比击败敌人更为重要。主人，搜搜，别让他们跑了。你先去找他，他们我来。夫人，给我让开！大少主这是要做什么？做什么？府内出了刺客，我自然是为。
为了三弟的安全，还请配合搜查。三弟，得罪了。大哥，何故苦苦相逼？只因我事事不争，便可随意拿捏，对吗？不，若说是因为安全，我路遇劫匪之事，大哥又在何处？是，大哥并未寻我，却在家中设下灵堂，这份情谊，大哥，你要我如何偿还？此事我也只是道听途说。深夜我与夫人共眠，大哥明知我负伤，竟以此等理由夜闯我扶风阁，究竟意欲何为？大哥，慢走不走？你怎么了？你刚刚不必如此，随便找个理由打发他就好了。我先帮你上药。你刚刚不该与他对峙。朝夕性格温和，不会与其他人起争执。好在，他并未怀疑。那该如何？兔子急了也咬人。一个男人哪怕性格再温和，若是连自己的夫人都护不住，夫人与三少主琴瑟和鸣，他就是这般护你的。时候也不早了，早点休息。今夜你就在这里休息吧，我怕他们再回来。
下去吧。是。有新任务了。是。阁主命我收拾细软，明日动身。这次任务虽然可能会有危险，但完成之后，阁主定会有大赏。折主也可以成为主人的助力。有危险？主人放心，我一定会顺利完成任务的。我看看，这里只有你我2人。放心，这件事情不会有第3个人知道。主人，这玄机阁的任务，你还知道谁是你的主子？折主自然不敢忘记。自折主成为主人的死士起，折主的命都是主人的。这次再回玄机阁接下此任务，也是希望日后可以更好的帮助主人。既然如此，拿来。我记得在玄机阁中，化工甲等的人只有你和雨落。是。你去回复他们，这次的任务你不能接了。主人，你也知道，这次的任务很危险，我怎么能让你隐身犯险呢？怎么做，不用我教你了吧？醒了。夫人这是打算利用完就把我丢掉吗？谁说我打算用完就扔？夫君还要如何？这样够吗？
弟媳怎么来的这么快？你们慢慢来，我不急的。前几日不是说好了要给三弟和弟媳量制喜服，我这边带了人过来。去吧。是。婉宁，这位便是今日要量身的美人。你便是冷言的。回姑娘的话，小女子虽常伴冷言身旁，却对他的那些勾当并不是很了解。但是在出事的半月前，的确有一位黑衣调配的，因小女子深谙香道，所以我对那味道记忆颇深。后来是二小姐让我去辨识大少主的声音时，我发现大少主身上的味道竟与那夜的一模一样。大哥身上的香料确实是他特意调配出的，只他一人在用。这一点府上知道的人不少，弟媳自可去调查。三弟的事与大哥脱不了干系，只是不知父亲会如何处置大哥。害事。冷言可有提前动手的习惯？提前恐生变故，若是丹主定好了时间，便不会更改。他说过的，这个是规矩，不会破坏。冷言回时，可有向你提起了什么？他的那些勾当，我自是不会参与的，也不会同他问起。不过我记得那日他的确回来得很晚，而且当时他嘴上骂骂咧咧地说到手的鸭子给飞了。他这个任务不是也没成吗？三少主不是也回来了吗？可有受伤？未曾。那日你们收下定金的银两，冷言遭灭口时，可有人收走？未曾。不过我在回去取贴身衣物的时候，我发现了藏在门后的另外一袋银两。朝夕遇刺之事，恐怕另有其人。三弟并未习武，杀手未受伤而归也不无可能。侍卫回报，朝夕遇刺是在虚实，如若属实，冷言到时，恐怕朝夕已经。再则，若是大哥买凶后欲灭口，也当将银两拿回，才能完全洗脱嫌疑。但他偷偷来放下第二笔银两，说明他可能并不知道冷言失手。虚实，有趣。这么说来，大哥虽然买了凶，但有人提前动了手，此事大哥并不知道。如你所言，当日虚实出现的人又是谁？也或许这是大哥演的一出好戏，二姐以为呢？说不定是我呢。弟媳打算如何处理此事？既然朝夕平安归来，那此事便只是家事。今日是要来为弟媳量制喜服的，婉娘，夫人放心，不急。二姐送来的心意，余落心底自然是感恩。只是我更好奇，你二人是如何相识？个中经过，从何得知？主上这几天怎么样？他们没有发现什么吧？上次在灯会上，我想去找你，可惜那个女侍卫一直跟着你。
你调查清楚了，这顾朝夕当真不会武功。是，他自小身体孱弱，无法修习武功。主上为何这样问？既然顾朝夕不会武功，那顾朝生为何要试探我的功力？看来他们二人也并非同路人。冷言，是，这位顾家大少主心事真的很，竟然买凶去杀自己的三弟。所以，顾朝夕真的是他杀的？会不会那天您遇到的也是？奸权之地，亲情也不过如此。主上，看来事情并非那么简单。你回宫里好生调查一下，那个人最近都在做些什么。是。还有，顾雨露背后有一道刀伤，应该是1个月内的。好生调查清楚是何缘由。是。主上，您怀疑是他？夫君。顾雨露背后有一道刀伤，应该是1个月内的。好生调查清楚是何缘由。是。主上，您怀疑是他？有劳了。应该的，夫人。原本我还担心二姐会查出你们尺寸的差异，看来是我多虑了。你们的尺寸相似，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差别的。这种小事都记得这么清楚，看来夫人与你的夫君当真是情投意合。夫君说笑了。前几日不是还说过要教你怎么下棋？既然现在无事，不如我们切磋几局可好？果然不是普通的小厮。主上，承让了。
是夫人棋艺高超，在下自愧不如。棋局，便是观其落子，可观其心。夫君的心思不在棋局之上，自有意藏拙相让。不知夫君有何忧虑，余洛可否分担一二？确有一事。愿闻其详。昨日大哥所说的玄机阁是为何？无论目的是否相同，既然同路，夫君还是莫要问得太过清楚。阁主，新任务。今日没有新任务，我也未在玄机阁见你，你就不好奇我为什么把这个任务交给你吗？玄机阁暗探第一守则：不问来处，不问缘由，将消息完整的带回，这才是玄机阁需要的最锋利的刀。去吧。主人所料不差，这次任务，阁主曾交给折竹完成。听说折竹本是接下任务的，却因手上的伤无法出任务。这件事你怎么想？这次的任务与那位驸马爷有关，虽然只是寻他的把柄，但这事关上公主，稍有不慎，则牵扯甚广。折竹也许是知道这其中的厉害，所以有意避之。恐怕不止。依折竹的性子，即便知道危险，他也不会拒绝任务的。能让他放弃任务，甚至甘愿受伤，恐怕只有天风阁那位大少主。可是他为什么要让折竹放弃任务？任务中明确提及，驸马爷在暗中寻人画一幅梅花图，
可即便寻遍各大名家，却没有一个人能画出令他满意的梅花图。反倒是那些画不出的画师，皆被他婉去了双目。阁中会借此契机，将接取任务的人送到驸马爷身边。只是玄机阁内，画工甲等的人，只有我和哲珠。他们是想……不，主人，这个任务您不能接。怕什么？那么多的画师，怎么就没有一个能画出令他满意的梅花图？你即刻启程，替我去一趟驸马的祖籍青阳。李姑娘，我家主子已经在2楼候着了，定金你应该已经收到了。无论姑娘是否画成，都无需退还。只是，关于我家主子的身份，还望姑娘莫要多问。主子，这位就是兰陵的画师李姑娘。坐下吧。这里没有梅花。我听闻技艺高超的画师，可根据描述绘图，想必这对李姑娘来说，并不困难吧？倒是听过描述绘制人像，这般描述绘制花图，恐怕没有那么简单。难怪那些画师愿闻其详。我时常会做一个梦，梦中宅院被白雪覆盖的时候，
朵朵梅花飘落，有红色绢带就附在梅花间。公子不要紧吧？无妨，我这头七已有多年，好在还有这香可以暂缓。只是我有时一分不清，何时是真，何时又在梦中。药香常燃，终究伤身。公子不介意我开窗吧？无妨。可以开始画了。玄清，不知你能否及时赶回？画的如何了？一笔未画。他当然画不出，因为他根本就不是画师李姑娘，而是来行刺的杀手。你是来杀我的？小女子不过寻常画师，不知你们为何要诬陷我做杀人的勾当？原来不是，没意思。既然不是来杀我的，那就杀了吧。住手！等一下，我能画出公子想要的梅花图。哦，你可知有多少画师说他能画得出，最后却没有一个人能做到？你猜他们最后都如何了？我能画得出。好。你别忘了，我们主子要的是梅花图，而你这却只有空枝，哪里有梅花？可寻遍各大名家，却没有一个人能画出令他满意的梅花图。我时常会做一个梦，梦中宅院被白雪覆盖的时候，朵朵梅花飘落，有红色绢带就附在梅花间。你是来杀我的？怎么，你要放弃了？
有些本事，如今却用血糟蹋这画，看来也是哗众取宠罢了。不知这幅可是公子梦中的雪中梅花图？拿下！退下！主子，我说，退下！他是怎么？你知道我是谁，也知道这梅花图因何而来。是。你果然是来杀我的。不，但是我的确带着目的前来的。起初我在想，驸马爷为何无故寻人画这梅花图，而那么多画师，无一让驸马爷满意。那时候我就在想，驸马爷想要的或许从来不是一幅画，但是后来我又一想，也不是这样。哦，什么梅花图，什么被婉去演的画师，驸马爷不过是借机泄愤罢了。为何这样说？这世间之人所求之最，无外乎是一条生路，而驸马爷所求的，却是一条死路。说下去。驸马爷虽然看起来锦衣华服，风光无限，但形容憔悴疲倦，双腿甚至无法久站，都是因为这香吧。这香有迷香和软筋散的功效。起初我以为是驸马为了画师所下，后来才发现，这香是有人为驸马所下。早听闻驸马惊才绝艳，与上公主的情谊更是上公主亲自向圣上求来的姻缘。但是我还听说，驸马爷在上公主之前有一位发妻。起初我觉得，驸马爷为了前程，丢下了发妻。但让我觉得奇怪的是，驸马爷似乎很期待我是来杀你的人。世上没有玄机阁不知道的秘密，更没有在玄机阁中买不到的消息。曾经，我也想要寻找一个答案，四处寻访玄机阁，只是可惜，一直没有找到玄机阁的接头人。我为了爬到现在这个位置，我贪赃枉法，助纣为虐。我的双手已经不知道沾满了多少人的鲜血。我自知并非什么善人，但我也一直在等着玄机阁的到来。他扣押了梅娘。我原本只想找到梅娘，与她一同离开。可是，就自几个月前开始，我便再也寻不着梅娘的消息。我梦到了我们从前同住的小院，好多的血，那些血落在雪地上，就好像从前我们一同看的梅花。她的衣衫都被血染红，就挂在梅树上。
他是他。她自然是那位高高在上的圣公主。我也私下派人去查探，不过小小梅园，派去的探子却无一生还。他告诉我，这是我多想了。可他却为了控制我，让我整日都离不了这熏香。我无法去找梅娘，甚至到现在连求死都做不到。后来我就在想，我就算是死，也要拉着他一起。我继续去帮他做那些见不得人的勾当，结党营私，残害忠良。可我每次又会留下把柄，虽然有时会被他发现，把那些痕迹清理掉，可再精细的人也会有疏漏。然后就是画师，你说的对，我是在等玄机阁，我在等那些想要拉我下马的人。我也的确从未想要过什么媒途，我要的就是世人看到我的暴虐。我要让整个上公主府的人为我的梅娘陪葬。看来你已经猜出了这一切，所以才要以血作媒，赌我会听你一言。所以你也应该知道，我想问的到底是什么？梅娘她当真？梅娘之事，我并不知晓。那你怎会绘制血媒？但是我知道，驸马爷的那位故人已经亡故。去看看故居故人，若来不及将消息传回，蓝色信号为没有异常；若他故居有媒术，便用橙色；但如果有更棘手的事情，便用粉色。棘手的事情是指命案。你当真还要悬着玄机阁？无妨。如今我已经知道这人是谁了。我手中有一本账册，足以扳倒上公主及其党羽。我会想办法把它交给你。把门给我撞开！是。怎么，如今我来茶楼，上公主派这么多人还不够，还要亲自监督？哼，我是在担心你的安危。人呢？什么人？我今日不过是请了画师作画，画完成意，人自然就走了。给我搜！务必把刺杀驸马的贼人给我拿下！是。驸马，你以为把消息放给玄机阁的人就能扳倒我？难道你就不好奇我如何知晓他是玄机阁的人？好，我来告诉你。如今
玄机阁易主了。你费尽心思搜来的罪证，到头来也变成他人拉拢我的筹码与谢礼。无论我做什么，我身上流淌的都是皇室的尊贵血脉，都会有人前赴后继的为我证明。裴王，之前的种种，我都可以既往不咎。只要你日后能够待在我身边陪我，可好？好一个既往不咎！一个杀人者竟敢妄言对他人既往不咎！杀人者，驸马莫不是听信了什么狂言？让我想想。啊，我确实刚巧派人去查过，你的发妻确实是死了，不过是病死的。你当真以为我不知你在上月15去了哪儿？你回来的时候，衣服上还沾着一朵梅花。哦，那又如何？你一日是我的驸马，便终生都是。我告诉你，我俩已经在一条船上了。我若是在上位，你共享荣华；我若在下位，你莫想独善其身。你以为找了玄机阁的人又如何？就凭他们，敢吗？不对，我不知道你如何得知玄机阁的人在此，但我知道，如果你当真不在意，你就不会亲自过来，更不会兴师动众的让公主府的亲兵在这搜查。你说的没错，朝中局势混乱，掌握你把柄的人未必想要扳倒你，但你不确定。你不确定这个人是谁，所以你才不会赌上你的荣华富贵。是，裴某我该下地狱，但我入地狱之前，也会带着上公主殿下一起用你给我的梅娘陪葬。驸马，好好休息。鼎春，速去公主府，去搜驸马的房间。不，把公主府掘地3尺。驸马既下定决心与我为敌，定然还留有后手。搜到任何可疑证据，速来交给我。是。方才我便觉得眼熟，看来这就是夫人所说的易容之术了。我……你怎么会在此处？上公主有令，大家分头找，我去那边。你快走，别管我。我又怎么会丢下你不管呢？
给我查，找到人后杀。是。上公主有令，搜。是。主上，好在主上料事如神，我刚找到这东西，公主府的人就回来了。想不到这上公主看似不参与朝堂之事，即便将军与右相有意拉拢，也不愿趟这趟浑水，私下竟为谋私利，还做了这么多煽风点火的事。不过有了这些证据，足以扳倒上公主，让那些被残害的忠良得以昭雪。啊，我呢还在原先的盒子里留了一枝梅花，也不知道上公主看到后会是什么表情。公主，奴婢在驸马爷的书房暗格内找到了这个。不能看到，还真是遗憾。啊，主上，我这就去将账册交给沈将军，让他明日。给他吧。什么？主上，这万万不可！我们怎么能将好不容易得来的东西拱手相让啊？且不说，如今我们尚不知道是谁下的这则玄机令。若对方所求不是扳倒上公主，而是将她的把柄握在手里，无妨，都是刀剑过骨之人，又何惧被刀刃所伤？主上为何要将如此重要的东西交给他？难道短短几日，主上对他……本就是他以命相搏换来的。我们不过是占了先机罢了。再说，谁说我们是要将东西拱手相让？
主人。茶楼今日有变故，是他救了我。我今日去过茶楼，上公主数名侍卫被杀，这一切可是你所为？你怎会觉得此事与我有关？你们今日去那儿又是为了什么？怎么会与上公主扯上关系？夫君今日怎么会在那儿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秘密，无论目的是否相同。既然同路，就莫要问得太过清楚。夫人对我说了那番话，我到底还是有些介怀，便出去走走，散散心，吹吹风。时间不早了，夫人，早些休息。外泄任务、刺杀同僚，皆是重罪。跟我去玄机阁走一趟，否则，别怪刀剑无眼。你这般忠心护主，倒是也要看看你的主人值不值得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任务是我无意泄露的，这和我在为谁做事有何关系？但我也想问问玄清大人，难道你在为你家主子做事之前，还要问一句值不值得吗？你今日来拿人，到底是为了玄机阁，还是为了你家主子？你真当旁人看不出来？你是铁面无私，但若有一日你家主子叛出玄机阁，你又该如何抉择呢？阿洛。
我来时便是一个人，如今有风雪相伴，不觉得。 相思悲，为一个谁？自知往事纷飞，情难追。阿洛，你可以相信我。我们四少主长大了。你别转移话题。若有什么我能帮你做的，你尽管告诉我。 倒是有一件事情，何事？我需要你去孟府为我寻一个人。你问我为何要寻人？不说是寻一个人，就算你让我去杀一个人，我也绝不会退缩。 阿洛，天风是地，花落拂不尽，你我涓涓之情唱不尽。月宫洒浮萍，夜莺我心绪，如梦境还是你。怕朝若是能看雨是飘零，归雁望长堤，你的眼中泪影为谁而尽？此心难逃别离，来世再相遇。你可识得我的心？主人，折竹认了罪，在狱中自尽了。你与他是旧识？不曾。他背叛玄机阁，陷主人于不义。于我而言，他死不足惜。只是我昨日问他，你这样做值不值得？他说，各为其主，何论值不值得？身在我的位置，背叛者我绝不会手下留情；但身在他的位置，对大少主的忠，对玄机阁的义，他已然两全。难得听你说这么多。你是在想，若异地而处，又该如何求得双全之法？不，我是在想，还好我与他不同，不必异地而处。你们的确不同，你我皆不是知棋之人，也只是棋盘上的两枚棋子罢了。我不会命你去做出格的事，至少如今看来，我暂时不会背叛玄机阁。我也该去交任务了。主人打算现在就将他交出，不准备继续查下去了吗？
敌在暗，我在明，有这么多双眼睛看着，这件事脱不了了。更何况，谁说我不去查了？这本账簿，如今在我手中，也发挥不出多大作用了。只有他离开玄机阁，我们才能顺着他，找到幕后之人。属下这就去准备，定能顺着他找到幕后之人。我与他不同，是因为我的忠义都系于一人身上。我本想着去玄机阁处理折竹的事，顺便清了你的案子，没想到我这身体还是熬不住了。辛苦你跑这一趟了。无妨。把这本账簿放在大殿后暗室的石匣中，到时会有人来取。暗室内机关众多，这上面有详细记录该如何去做。去吧。是。当年是否真如信中所说那般？19年前，吾将于探访中发，将左丞相秦宇恒灭门，天子任务未结，悬于暗阁。
一笔着一点一滴，慢慢汇成爱意。可为何你目光还单细？花又开时，人已有归期，人海总会相遇，心从未曾远离。为你写一首情诗，写未完的故事，字里行间都是你的名字。匆匆任时光飞逝，琴弦变无味的事，此时此刻将永恒编织。夫人画的这梅花，真漂亮。夫君喜欢。主人，如何？这3日都没有人靠近那个房间，石匣也始终没有被打开。我原本以为是接头的人未到，好在主人在帐布上撒上了影蝶粉，我见影蝶异动。说二小姐有事忘记相告，此刻正在醉仙楼候着，有您想知道的。醉仙楼。哎，姐姐您来了，姐姐。这就是醉仙楼啊！好久没见你了。对，好久没见你了。阿洛，里边好想你呀。阿洛，你知道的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
来人，拿下他们！走！站住！你怎么样？有没有受伤？我没事，他受伤了。三弟倒是好兴致，不知何时与我这个大哥也下一盘棋。大哥若只是想下棋的话，想必这院中应该有不少人愿意相陪。今日怎么不见大哥时常带在身边的死士啊？他去了哪里？三弟当真不知？他一个大男人，皮糙肉厚的，受点伤很正常。这醉仙楼不会平白无故的出现刺客，我等下一定严查出入的人。今日，你们怎么突然来这儿？不是你要我来的，我。我怎会知晓？大哥今日来我扶风阁，所为何事？若只是闲来无事的话，恕我身体抱恙，无法奉陪。前几日二妹在院中抓到几名刺客。哦，那二姐可有受伤？她倒是没事，不过那些刺客正好是花灯会的行刺之人，他们供出指使行刺的人就是你，是你委派他们杀人，你正是以那枚玉佩买凶，指使他们在花灯会上行刺二妹。我本不想将这些家丑外扬，只是事关二妹性命。那日抓到刺客之后，我便立马报了官。如今人证物证俱在，大哥也无法包庇。三少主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大哥，这是要做什么？朝夕的玉佩在遇刺时已遗失。若闯入二姐院中的刺客带着那枚玉佩，那不就恰好说明刺客是同一批人，刺杀不成，挑唆陷害，这样的道理，难道大哥不懂？还是弟媳这是何意？是非对错，官府自会评判。若真有人挑唆，相信官府自会还三弟清白。朝夕身上有伤，还需静养。他亦是刺客一事的受害者。在花灯会上，他与我一起帮二姐避开了刺客，又怎会是买凶加害之人呢？两位官爷，还请回去吧。怎么，弟媳是觉得几位官爷不会秉公办事？我夫君身体孱弱，又刚遭遇杀手，这一趟恐怕并不方便。弟媳多虑了，我看三弟的身体恢复的不错，弟媳若再加阻拦，恐怕官府会觉得我们顾府对此案心中有悔。大哥没听懂我的意思吗？我的意思是，今日无论是谁，休想自我扶风阁内带走一个人。不必担心，我去就会。主人，需要我去？将我的首饰盒取来，我要去趟衙门。是。刺客我们会带走严加审问，衙门里已经安排妥当，他们不会暴露你的。
他是再无翻身之力了。可有被人发现？差一点，还好我机灵。您夫人身边那位可真是阴魂不散。哦，对了，将军问你打算何时回，让我提醒你，最好还是先传个信回去，让那位知道你如今无恙。哦，还有一件事，朝廷剿匪的人回了，派去探查的人说，盗匪认下了刺杀您和顾家三少主的罪行，说顾朝夕他当场毙命，尸首被丢入人坑，被啃食的只剩白骨。舅父近来身体可好？哦，将军身体好着呢。主上，你打算什么时候回啊？现在不是很好。主上，你可别跟我开玩笑啊！这哪里比得上？您该不会是真的喜欢上那个？醉仙楼近日来鱼龙混杂，不如就派你扮成南武姬，送娶我弟。别，我错了。啊，说到您的那位夫人，那位顾家三少主的夫人，带了一盒首饰想保你出去。为了避免她怀疑，我已经跟衙门的人交代了，让他们收了钱，就当是因为这个，晚一些再将您放出去。他在哪？应该还在衙门外等消息吧。还装不喜欢？夫人。我不是让你在家中等我。我不放心。在此等了多久？没多久。我听他们说，你为了将我保出来，拿了一整盒首饰交给了衙门。你本就是被牵扯进来的，无论如何，我也应该把你救出来。那些东西你不必在意。女儿家的首饰哪有不在意的？那些东西对于我来说不过是身外之物，只有在玄机阁的时候才会用得到。那你为何要将我换出来？你的身份本身就是假的，若是被衙门查出，恐怕会横生事端。只是这样。自然。我还以为是夫人心疼夫君在这牢里受苦，这才将我换出来。走吧。夫人，你这是？你呀，也不知道给自己处理一下伤口。我一会儿自己处理就好。上次就是我为夫人上药，今日又怎么了？莫非夫人害羞了？自然不是。既然如此，那夫人请吧。琴弦悠悠，诉离殇。
往昔故事心中放，多少眷恋难相忘。蓦然画卷，忆过往，一笔皆思量。繁华如梦中散场，独留回忆在心房。你这刀伤从何而来？四少主，你不能进。四弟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？他不是三哥，三哥已经死了。你说什么？三哥已经死了，剿匪的人回了，那帮山贼对自己所犯的恶行供认不讳。他们截停了三哥的马车，掠走了他的钱财，他们还把三哥扔进了狼坑里。可怜三哥被恶狼生生啃食而亡。现在官府的人。阿洛，咱们就这么走了？万一那个冒充三哥的人趁机逃走？文双，他是你的三哥，也是我亲自寻回的，又怎会弄错？可如果他就是你寻回的呢？偷天换日，易容之术，这不正是玄机阁最……四少主，你这又是何意？难道你是想为我扣上杀夫之名？我怎会这样想？只是这顾家亲情冷漠，我自幼不在顾府，大哥在外经商，二姐跟着药王学习蛊毒之术，三哥又因病疾常年足不出户。你我自幼在玄机阁相识，你也能明白。若是你所想，我也能为你争取这家主之位。四少主，既然今日你如此坦言，那我便把话说清楚。三少主是我亲自寻回的，近日来，他也与我同行同宿，我又怎会分不清我夫君的真假与否？四少主，我与你从未有过半分儿女私情，如今我是你三嫂，日后也只能是你三嫂。
弟媳怎么才来？今日三弟被衙门的人带走，才刚回。没想到，我们便收到了这样的消息。这些都是官爷在盗匪手中收缴回来的。盗匪已承认杀害了三弟，并将其丢进了狼坑，被恶狼啃食而亡。他的尸骨如今尚在衙门内，官府之人也希望明日一早，我们便能前去认领。但是，既如此，弟媳寻回的枕边人又是谁？大哥，大哥此言何意？朝夕已安全回到家中，这不该是幸事，还是大哥不希望看到这个三弟回来？三少主已安全回府，既有尸骨，官爷不是应该去调查死者究竟是谁？朝夕已安全归来，你们为何又如此肯定，一具尚未确认的尸骨便是他？倒像是行凶灯，你们就在现场。这么晚了，几位怎么都聚在这儿？夜里风寒，我怕夫人着凉，便过来给夫人送医。这位就是三少主。你怎么会与二姐一同前来？我在前厅外遇见，恰好看到她。抱歉，我一会儿为你上药。那，便多谢夫人了。可朝夕身体羸弱，久病难医。若是姑娘不愿，我自会告知父亲，取消婚事。
三少主，娱乐愿驾。如此，在下便等姑娘归来。少主夫人，怎么了？三少主一直未归，在他回城的路上发现了他的马车和血迹，三少主不知所踪。主人，三少主他……任务前，三少主曾问过我：“您可有什么喜欢或是意义非凡的东西？”我说：“曾看你戴过一条串珠的手链，后来不知为何忽然不戴了，许是遗失了。”三少主他说他知道了，还说等你任务结束就去扶风阁找他。玄机阁死事居无定所。是，还有一件事。这就是你说的，笃定他已经死了。我亲眼所见，玄机阁最擅长的就是易容之术，他们一定是用了什么我不知道的办法。你就这么肯定，就不可能是你当日杀死的人才是易容之人？不可能。我还以为你是这宅院之中最善谋略之人，看来也不过如此。他的事情，我自会调查清楚。若无要紧事，近日我们还是不要再见。
得罪了。三弟受伤回府，我这个做大哥的来看看都不行。三哥，只是我的三弟，你我也有5年未见，怎么见了二姐，连一句话都不说？他不是三哥，三哥已经死了。三弟自小随身的那枚玉佩，今日怎么不见你戴？是真是假，一试便知。这顾家3人，为何对顾朝夕如此这般？这是4少主给的。怎么，是有消息？是右相府那边，盯梢的人说没能看清是何人偷走了账簿。此人轻功绝佳，我怀疑和我那日在玄机阁遇到的是同一个人，但我还是觉得此人有些眼熟。另一边的探子可有回报？虽然没有追上那人，但留意宫中动向的人回禀，弹劾上公主的朝臣虽多，但是掌握关键证据和最终拿出账簿的，都是沈将军一派的人。沈将军为人刚正不阿，若另一方的人真的是他，那倒也是还了忠良之辈清白。那右相府那边的人还要继续盯着吗？不必了，此事已了，那就都回了吧。旁的事也不是我们该干预的。是。这盘棋，若再让下去，夫君恐怕很难有胜算了。夫人不是说过，你那位夫君性格温和，莫非
他不是这般落子。温和不是藏拙，他的棋艺在为不在讲，包容而克制。但你却每一次在绞杀之前必退。有些烦了，改日再下吧。可是哪里不是？是在下奇迹欠佳，扰了夫人兴致。你们举案齐眉，三少主未归，便寻得了相似之人。相同之事，重做一遍。而我呢，不过是个领着赏银的替代品罢了。在你眼中，我只不过是东施效颦。我倒是心中愧疚，三少主能遇到如此知音，当真是令人艳羡。杀害三少主的凶手，可有新的推测？有一件事，我与朝夕从未一同做过，要一起吗？既是夫人相邀，在下自当同乐。那走吧。出拳。我怎么能对夫人动手呢？多谢。防身之术，当对方的力量高于你，便要学会借力。10招之内，你若能接下我一招，我便可以回答你一个问题，或是为你做一件事，绝不食言。你赢了，可有和你想问的，还是要我做的事情？今日就先学到这儿吧，你的问题好好想。据取回来，看来要尽快将暗杀之事调查清楚，并且将那枚玉佩带回来。衙门的暗哨都还在吗？在倒是在，不过顾朝生不是已经去了，还要继续盯着。自然。今日衙门会很热闹。这些盗匪到底是怎样的仇怨，才至如此？最可怕的是，此举并非盗匪所为，而是出自手足。
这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，只是一想到这尸骨有可能是三弟。您这说的哪里话呀？您顾家的三少主不是好好的在府上？再说，您顾家的几位少主，那可都是吉人自有天相。顾家人。 太吓人了，老婆。哎呦，造孽呀！死这么惨。 今日怎么会有这么多人来？下一位，去跟着那3个人。是。抱歉，不能及时为你收敛尸骨。无论你是不是顾朝夕，我都不会让你枉死。你还要用这副面孔对着我吗？朝夕的母亲是前任阁主，你完成这次任务之后，你2人结亲，我便可将阁主之位传给你。 陛下，派出去的人回禀，太子已经。陛下，来人，叫太医，快！陛下，连漪真没有护住，朕的阿慈也没有护住，如今连阿柱也……陛下，陛下保重龙体啊！陛下，太子泉下有知。 也定不愿意看到陛下为了他而如此损伤龙体呀！陛下，到底是谁干的？陛下保重龙体！陛下保重龙体！陛下，城外的盗匪已尽数收押，定会为太子殿下讨回公道。敢咬我，小宝贝儿！要不是念你还有一丝用处。 我就弄死你！哎呀，哎，我今天就先留你一条生路。
总管，城外匪患已清剿，这是案件卷宗，呈上来。怕什么？哎，顾朝夕。主人之前让我查的那个人，与瑞王应当并无交集。花灯节刺客一事，刺客已被查出与城外盗匪早有勾结，玉佩实为劫护之物。如此，三少主的冤屈也被洗清。还有一事，正如主人所料，顾朝夕并非顾江之子。玄机阁的前阁主云穗与顾江本是同门，她虽嫁给顾江，但在过门前便已怀有身孕。次年，顾朝夕不是他们兄弟之后，狠心下了杀手。顾家人，那倒要看看他有没有这个资格。这件事是前阁主与家主的家事，多年来也并未走漏风声，可为什么却忽然被并未经手的顾朝生知晓，又被你顺着线索查到了？您是说，背后知恩到底布下了多少暗网？我收到的那封密信，顾朝生查到的消息，还有顾家药铺每月都会有定额的药材损失，这些药物融合便是剧毒。按照月份推算，如今的用量恐怕足以致命。主人，幕后之人所图之事，并非只在玄机阁，恐怕是整个顾家。可是我下手太重了。没有，眼里进东西了。我帮你吹吹。好些了。附近的问题可想好了？还没有。不急，你慢慢想，想好了便告诉我就好。夫人，主人。
慢慢挑。哟，万娘，这几只都一直没见过你啊，水果新鲜的，要不要看看？我看看啊。哎呀，我今日买太多了，拎不动了，要不明日来买？呀，怎么买这么多呀？今日家里来客人呀？对呀。啊，那你慢走啊。哎。客人竟这般着急，也不等我将饭菜做好。怕冷言地下无人照料，还是先送你下去给他做吧。你会武功，服侍婉娘，那又如何？就凭一个菜篮就想打败我？你们这些个打打杀杀的，整日才带刀，有何用？刀这种东西，想要随时有。带下去，看看它的主人是谁。主上，你怎么参了？不知我是哪里得罪了这位贵人，还请明示。如今京城中几方势力都在寻你，老板娘既放出回乡消息，却躲在这里。想必你也知道，寻你之人所为何事吧？我还真不知道。如此，我便去问一问那位秦神医了。他在哪儿？你们把他怎么样了？他现在很好，可若是你的问题回答的不好，我怎知？你不是在诈我？你应该知道寻你的人都是何人。若是你被他们抓到，会发生什么？只要你配合的好，我便能保你们二人周全。哼，周全？若这世上还有人可护我二人周全，那么19年前就不会。